北北成员瑟琪拥有精湛歌唱实力，吸引大批粉丝喜爱。不过私底下的她却有些呆萌。瑟琪过去出游时曾被拍下衣服被小狗咬的画面，还有曾被羊踢以及撞让众人大笑。瑟琪有种被动物欺负的体质，没想到近日瑟琪自己贴出一段影片，只见她准备吸着吸管喝饮料时，饮料却从杯口倒出来，衣服上瞬间都是饮料。而瑟琪还在粉丝互动平台上透露，如果朋友没告诉她，她根本不知道饮料都倒在自己衣服上了。当朋友表情变奇怪时，自己还在问怎么了怎么了，粉丝看完纷纷傻眼笑说，果然是瑟琪自带综艺效果，完全不意外，真的要笑死了啦。